白白的肚皮，白白的肚皮，大大的尾巴，大大的尾巴，弯弯的嘴角对我笑哈哈，弯弯的嘴角对我笑哈哈，悄悄地告诉我世界的奇妙，悄悄地告诉我世界的奇妙，每一个小细胞都跟你赛跑，每一个小细胞都跟你赛跑，为什么眼里不能紧紧薯条？为什么愿意不能紧紧薯条？两只可爱的小鸟就画好啦，喜欢的就给我打100分吧。